腾势 N9 这个车啊，有个地方特别容易藏污纳垢，可能你们都没有注意过啊，就是咱2排无线充的这个凹槽里面，我手机这样开着闪光灯给你们看一下啊，这种碎屑毛发，看到没有？我这一个挺干净的，为什么？我前段时间啊，把这一个洗了，给它重新放回去的。它这个材质是液态硅胶的，不怕水洗啊，关键是用料好，我不用担心那种甲醛问题。然后你看看我这一边的里面啊，真的是惨不忍睹。看到没有，各种碎屑啊，主要就是你像后排乘客嘛，坐在这里抽烟吃零食的那种碎屑小残渣啊，就特别容易滚落到这个里面，但是滚落进去又不好打理，是不是特别深？你手啊伸进去勉强才能碰到底，所以说你像这个液态硅胶垫啊，都是推荐你们去装上去的。那脏了就可以跟我一样，直接给它这样抽出来，是不是把垃圾给它倒一下，特别简单，特别方便。装也是特别好装啊，无损安装，不用粘胶，直接给它这样对准位置啊，找到咱这个凹槽，看到没有？它的这个卡扣啊，对准它，给它这样给它放进去，啊，就放好了。放好之后，看到没有？它的这个贴合度啊，是特别舒服的，对不对？而且啊，装好之后是不会影响咱手机正常无线充的一个功能的啊，看到没有？手机这就充上电了。同时呢，你像在走颠簸路段的时候，你在这里放的手机啊，它的这个噪音都会明显减少很多。这小玩意儿确实不错啊，解决我太多的一个烦恼了。各位腾势 N9 的车友们，抄作业的啊，链接给你们分享在视频左下角喽。